是。出发。荷花塘里游晶晶，划着船儿向前行，把燕子燕子笑盈盈，晨雾迷蒙荷花笑，荷花哪有人儿瞧，把燕子燕子笑盈盈。你们中国这首明朝就有的荡湖船我也会唱啊，你要改歌词是吗？我也会改啊。荷花塘里游晶晶，船长在前我随行，啊燕子有名字好听，我们一起守河路，歌声笑声满河湖，啊燕子起舞我也舞。船长，你到底是要听歌呢还是要收集河路啊？你看你看，露水都不肯报道了，全部都滚到湖里去了。哎，你们两个是要比赛唱歌吗？太无分心，河路都跑了啦。我唱我的歌，你干嘛跟着唱啊？奇怪啊，你可以唱，我为什么不能唱？你那些燕子有命之好听，燕子起舞我也舞是什么词啊？歌词要讲韵律。我们不是一直都这样吗？他要干嘛我们就跟着干嘛，我好不容易想出这些句子，当然不能跟你这阿哥比啊，兄弟别泼我冷水啊。好了好了，水手们不要吵，前进前进，前面还有一大片荷叶呢。荷花塘里游晶晶，船长在前我随行，啊燕子